Hello， 大家好，这里是好玩长姿势的 DIY 汽车养护节目撸车师兄的读评论时间。来自于网友带我压弯吗的问题：离合器踩下去之后弹不回来是什么情况？导致离合器踏板不回位的原因其实还是比较多的，可能性大的是以下几个原因。第一个，离合器油路中间有空气，导致踩下离合器之后，离合器行程太长，导致回位不良。如果你在踩离合的时候感觉没有多大阻力，很轻松，一脚就踩到底了，那么大概率可能的就是这个问题。解决的方法也非常简单，得把这个空气给排出来，给离合器重新换一个油。其实离合器油呢，也就是我们常用的刹车油，完全排干净整个离合器油路里面的空气之后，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如果你想要自己动手，可以回看撸车师兄往期节目的第101集，里面有详细的给离合器总泵换油和排空气的操作。第二种情况可能就是离合器回位弹簧老化导致的弹力不足，踩下离合器踏板之后没办法自己弹回来。因为车子开久了，或者踩离合器的习惯不好，喜欢踩半离合啊，或者很慢的去踩离合器啊，或者说连续的断断续续的去踩离合，都会影响到离合器踏板的弹簧的使用寿命。这种情况下只能去更换这个离合器弹簧。我在往期撸车师兄节目的第102集里面就详细的展示了自己动手去更换离合器内部的这个弹簧的视频，希望能够帮到你。第三种情况，踩离合器踏板弹不回来的原因呢，就是总泵内部的活塞出现了损坏，导致整个离合器总泵密封不良。也就是当你踩下离合器踏板之后，原本它这个里面应该充满压力，然后迅速的弹回来，但是呢，由于你的活塞坏掉了，你踩下之后它内部就会出现泄压的情况。那么一旦这个压力泄掉了，这个踏板它就弹不回来了。所以这种情况下就只能更换离合器总泵。我在撸车师兄的第101集里面也详细展示过如何自己动手更换离合器的总泵，希望能够帮到你。以上3种情况就是离合器踏板不回位的3种最多的情况。我还是建议这位老哥赶紧去维修检查一下，毕竟离合器这个东西还是会涉及到你的行车的安全方面，所以一定要提高警惕。来自于网友他没有 ID， 这位空格朋友，我的11年的 Polo 早上天气比较冷的时候，前面2个轮子过减速带会嘎吱嘎吱的响，中午热了就没有这个问题了，是从这个冬天开始的，声音特别难听。其实这个问题呢，冬天很多老车都非常常见啊，它就是你2个前轮减震器上面的2个缓冲胶块老化变硬导致的，因为它们其实都是橡胶材质的，而随着时间的推移，这个橡胶它就会老化变硬，并且你的车已经快10年了，加上这个冬天的气温确实比较低，那么这2个胶块就会变得更硬。每一次过减速带或者颠簸路面的时候呢，这个缓冲胶块就会顶着这个减震柱的最上面，然后跟它互相硬碰硬的摩擦，所以就会产生这种咯吱咯吱的异响。但是当气温变高或者车子行驶一段时间之后，发动机舱内部的温度升高了，缓冲胶块就会变软一些，这个时候过减速带就不会响了。所以我才会说这是一个冬天比较常见的现象。解决的方法其实也非常简单，直接去修理厂把这个减震柱上面的这2个缓冲胶块给换掉就行了。因为换这2个胶块需要把这个减震弹簧拆下来，然后把这个弹簧中间的这个减震柱给拆下来，然后再才能去拿掉这个上面的2个缓冲胶块。所以我不太建议大家自己去动手毕竟换它是需要一个专用的一个拆弹簧的一个工具。不过我在撸车师兄往期节目的第95集里面是有一个自己动手更换减震器的一个详细的操作过程，如果你想自己玩的话呢，那么不妨去看一看。来自于网友落叶随风的问题，在吗？请问一下，我的车打火没有反应是怎么弄的我不知道这位网友是不是在线在等如果你是在线在等的话，我们录这个问题的时候可能离我看到你这个问题已经过去1个星期了，我不知道你的车子动了没有。这种情况一般呢，首先我觉得你应该先按一下你的喇叭，或者把车子的大灯打开。如果喇叭不亮，大灯也不亮，那么基本上就是你的电瓶没电了或者亏电了。这个时候你就需要找一辆车帮你搭一下火或者换一块新电瓶就能够解决。这2件事情自己动手都可以完成。我在撸车师兄往期节目的第23集和第24集都详细的展示了电瓶没电要如何启动车子，以及如何自己动手更换电瓶的操作希望能够帮到你。其次呢，如果你按了喇叭响了，打开大灯
也亮了，那么就可以排除是电瓶的问题了。这种时候呢，很有可能是你的启动机卡住了，这种情况也是比较常见的。你可以找一根长一点的木棍啊，然后从发动机舱里面去捅一捅你的启动机，因为它卡住了嘛，你把它震动一下，它可能就会好一点。启动机的位置呢，就在发动机舱和变速箱的连接处，是一个圆柱形的一个东西啊。捅一捅它之后，然后再去尝试打火，如果还是打不着，那么我觉得还是就打电话给维修店啊或者 4S 店来处理吧。因为发动机打不着火，其实还是原因比较多的，什么火花塞啊、点火线圈坏了呀、保险丝烧了呀，都有可能无法正常打火，或者是喷油嘴的问题，或者是汽油泵的问题，导致汽油没有办法被送到发动机，其实也会打不着火。这几个故障都比较复杂，需要专业的测量设备和有一定维修经验的技师才能够去操作。当然，最后还有一种可能，就是很多自动挡的车，如果你的档位不在 P 档上，其实也是打不着火的。所以这位老哥不妨去检查一下。以上就是今天撸车师兄读评论的几个问题。如果你还有更多关于汽车维修保养甚至改装方面的问题，欢迎在节目的下方留言评论，和大家一起互动。当然，我也会去尽量的回答大家的一些问题。我们下期节目再见。